回来了，全都回来了，还是熟悉的味道，还是熟悉的双枪黑哥配人鱼，一上去点一个 Q， 触发电刑直接秒，娜美掏个 E， 卢锡安滑上去点2下一个 Q， 触发电刑，被小黄毛直接原地爆炸。这套的精髓在于卢锡安给光速触发电刑，4、5G 有个10字岛的情况下，可以瞬间打对面大半管血，让对面直接丧失对线能力。而且不止娜美，搭配丁真也是一样是这个效果。一个阴险的穿冰 Q 触发电刑，再一点，一瞬间几乎把他满血秒了。这就是电刑路线，10分钟电刑打了1000多，猛男冲击和焦灼也打了各300，真的太 BT 了。我敢说下路没有任何一个英雄搭配任何一个天赋可以打出这种效果。有兄弟会说你装备等级压制，有这种伤害正常。OK， 我们来看1级对线 W 直接就是半血，就问你懵不懵？这里对面卡莎仗着自己要抢了2，小三来装，我们不惯着他 ，A 一点触发3000雷动，直接攻守一行，这波打出他双招，对线直接结束。变形强不止强的数值，主要是机制非常适合卢锡安，E上去加 Q 或是 W 0.5秒就可以直接触发，但强攻就不行了，打完被动双枪还需要再 A 一下才可以触发。卢锡安的射程非常短，在前期攻速很慢的情况下，多了这一下平 A 很有可能让自己陷入非常危险的处境。这里卡莎还有800滴血，以为自己很安全，还想吃这个性价比，不要你吃了吗 ？EW 光速触发电刑，再走位躲钩，接一个透体真光。闪现直接收4级满血斩杀线，这版本的电刑卢锡安强度真的有点夸张了，只要能抢到2，E上去点2下，随便甩个技能触发电刑就是半血，只能说有手就能玩。这里推荐大家1级学 W， 进可攻，退可守，1级只要对面给机会 ，W 就是半血，甚至我们 W 空了都没关系，平 A 3下触发9K 雷动拳，直接就是半血。打野2级来看可不要慌，先发个朋友圈 ，W 走位躲钩，再点一下打出电刑。这时候小兵死掉升2级，学 E 滑上去点，走位拉扯一下，拉扯对面的平 A， 继续点，闪现再点一下，拿到人头，比如说 A， 再 A W， 再 A 利用加速，再 A 一下，这时候假装在 A 动手，一个 E 过去，滑步把亚飞带走，完成创伤。